家好，我是李博士，然后我呢是来自槟城大三角，但是现在呢住在柔佛州基銮。现在我在基銮呢有开自己的补习中心，然后呢之前也是在中华中学，就是软中。基銮的这个独中也曾经在那里服务过，所以大家好，像我刚才讲，我的名是李博士，这个是我的 Facebook， 我的 WhatsApp， 然后我现在住的地方就是基銮，也就是柔佛州的基銮。关于我这个 YouTube 啊，我的现在我的 focus 呢，我注重的地方就是。文法或者语法，也写了一本书，这个书呢在等住，等进去这个货场去印刷，因为现在我们的国家马来西亚在面对这个 COVID-19， 所以呢我们的政府为了保护我们的人民，叫我们避免就是叫全国避免就是现在暂时停止营业，所以要等，我也是要等政府宣布大家都安全了，一切都很好，那我就会把这本书呢送到这个印刷公司去印，之后呢就可以卖给任何人想要买这个我这本书。这本书主要的就是整本都是 grammar， 然后呢它里面有解释，然后他有我有出很多很多练习题给买者或者学生去做那个练习，然后我就会在这个 YouTube 跟你们讨论为什么答案是这样，为什么答案不是这样等等。然后其实我一开始这个 YouTube 就是几年前。我都是以三种语文，英文、华文还有国文解释。然后过了一个时期，我就发现到华语的这个华文的这个 YouTube 就不是很好的反应反而马来文的那个 video， 我用马来文解释的那个。那个 video 呢就受到很热烈 的反应，很好的反应，那我就开始上课了，从第一课到第100课都是以大部分可以讲全部都是以马来文为主。然后最近的两三个月，我开始发现到有受华文教育的人有开始要求我，他们有听马来文版，不过他说如果我能够用华语来解释，他们会很喜欢。那就是今天我又说好了，我就再试一次吧，就用华语来呈现我的这个课。好了，这一课101课 ，lesson 101，我的那个 lesson 是关于这个动词 verb， 它的源自就是 be， 然后was 跟 were， 这一课其实在第一课到100课里面都已经有了，但是就是这样巧，刚好学生发现到这一课比较难明白，比较他们还是很多疑问，所以他们就在我的 YouTube， 他们就有要求我重新来一课，特别解释这个 was 跟 were 的这个用途，然后我也。既然都这个时候还在等着送书去那个印刷公司，那我就说 OK， 要来一个热身warm up， 来再等我的书好。那记得哦，但在我们还没有懂这个 was 跟 were 的那个用途，我们首先要知道就是整个英文的语法呢是集中在7个代名词 I、you、we 和 they， 通常它是一个家庭，然后 he、she 和 it 是另一个家庭，但是就是刚刚好哦 ，was 跟 were 有一点特别 ，was 是用在 I、he、she、it， 通常 I 是在这里的，跟这个 t
同一个家庭的，但是就是我像刚才和你讲 was 跟 were 呢很特别， was 是用在 I, he, she, it， 而 were 呢是用在 you, we, they。 你首先要把这个记在脑子里面，就是要把它背起来，过后你就会懂了我们怎样用 was 跟 were。 其实 was 跟 were 是一样的，它有四个用途。第一，我们用 was，因为我们要讲是的意思，好比说 she was a black， 她是一个书记，那这个是呢我们用 was。 当我用 was， 它的意思呢是以前她是一个书记，现在已经不是了。 she was sleeping， 她过去正在睡觉，那如果是 they 呢， they was sleeping， 就是这样简单。这个是用在我们英文语法名称叫做 past continuous tenseBut continuous tense 就是过去正在做一个事情。 She was scolded by me， 她被，在这里的 was 她的意思就是被，这个 was 呢是正在，这个 was 呢就是意思就是是。她被骂，她被谁骂？她被我骂。所以这个在英文我们叫它语法的名称叫做 passive voice 或者是被动词。 She was busy，我们用 was 这边，因为我们要用到 adjective 或者是形容词，记得哦，形容词的前面必须有一个动词。 was 还是 were 过去， am is are 如果是现在，或者是一个 be will be can be must be should be 这样子，或者是一个动词 he feels 他也他觉得累，所以就是用在这四个用途。所以 he was an engineer， 那如果你要填答案都蛮简单， he was， I was， you were， she was， they were， it was， we were。 所以我刚才叫你背就是从这里来的。不过它的用途，他是一个工程师在过去，我是一个经理在过去，这个 were 是用在被动被处罚，这个呢是过去正在踏脚车，这个是用在形容词伤心，这个是过去正在，所以后面有一个 ing， 而 diet 是一个形容词，形容词的前面必须有 was 还是有 were。 然后呢 Arif's father， Arif 的爸爸就是 he， he 就有 was。 Bella 是女生就是 was， the boy 一个男生就是 he was。 如果 the boys 就是他们 they， 那你就用 were。Peter and I， Peter 和我就是我们， we， we 就要用 were。 The cat 就是 it， 因为一只猫就用 was。 The cats 就是多，也就是 they， 那你就用 were， 很简单的。那这边我们用 was， 因为这里是形容词忙，这个是名词护士，这个是被动 was， 它是被叫或者被命令。 were 这个 ing 就是过去正在，或者我可以讲是一个主动词。然后 were teachers 就是名词，以前是老师。 was bringing 呢就是可以讲是主动词，也可以讲说过去正在喝奶。然后 were fed by 就是被喂的意思，所以就是这样简单。 was 跟 were 其实一点都不难，只是说要记得这个基本的，然后要记得这四样，就是它用在哪一方面这样子。所以我希望大家都很喜欢今天的课，如果你喜欢的话请你 like， 请你 share， 还有 subscribe。 谢谢各位。